我同时请教一下这个亮哥，这是一个题目，大家很关心，会有过去那种美国联俄制华的情况出现吗？那另外一个我要问一下亮哥的就是，大家知道这个川普过去4年委屈啦，对不对？他的案子啊等等，还有他被偷走的总统宝座啊，所以现在复仇的心应该是很强烈吧？这个刚上任，这个刚当选没多久，大家就帮他列了一长串的报仇清单嘛，那会有哪些呢？第一个我们看到蛮硬的，联准会的主席鲍尔他的任期到2026年5月，那在记者会上被频繁的问到川普能不能够解雇他，他连续讲 no 不能不能，这个斩钉截铁。别忘了他是律师出身，他说呢，这个就算是个这个川普当选总统要他离开，他也不会辞职，要做到任期结束，法律不允许啊。那另外一头你看到这个美国联准会，当然今天这也很重要了，这个宣布了降息，这个降息好像刻意好像延后了一天嘛那降息的影响，美国指数这个美元指数下跌，那人民币呢是连续的大涨等等。还有一个讲到报酬概念，就是 ABC 报道川普竞争期间保证会先清理这个米利嘛，对不对？就是这个参谋长联席会的主席米利，大家记不记得过去米利背着川普私自给中国打了一通电话，告诉大家你们放心啦，我们美军不会听从川普的命令。当时他就非常明显的站对了这个民主党所以这个亮哥怎么看呢？这个报仇的名单这几个人都在排行榜上吗？还有那个起诉他的检察官，以及会不会联俄制华？其实我们真的不要高估川普的国际能力了。他一上来就吹牛要跟金正恩谈判啊。那金正恩核武有停止吗？没有啊。后来也不欢而散啊。所以我那个刚刚那个福山啊，他刚刚发表一篇文章，他说川普的重点不是他嘴巴讲的啦，而是他能做多少。我也严重怀疑啦。他国际上能做多少？因为美国现在对外的筹码已经大量减少，跟2016年完全不能比啊。那而且他的内政会捆住他啦，因为他有两件事是一定要做的，第一个是报仇，他接下来一定是立刻派亲信掌握司法部 FBI， 然后把联邦检察官整个换掉。两秒钟要换掉然后接下来就是对纽约联邦法院开始报复。那我认为佩洛西他一定会报复了，所以佩洛西他老公最好小心一点内线交易那事实上他列名第一个黑名单叫拜登对，他说拜登是叛国罪那列名第二的就是哈里斯就是贺锦丽那接下来还有奥巴马，还有希拉蕊然后接下来是佩洛西嘛，对不对？还有脸书的老板祖克伯，对不对？想起我跟你讲他如果真的针对这些人去做司法报复这些人的根是很深的啦。那美国就是进入内战了。我讲的就是政治恶斗了你以为我们都没有你的底细啊？那媒体就开始爆料啊，大家都来乱搞啊，就是这样啊。就好比我们那个吕正章会被斗倒一样嘛，你以为我没有你的底细吗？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是川普也一定要做的，他已经承诺要驱逐非法移民。美国的非法移民据统计有3% 啊，1000万人，我看你怎么驱逐。我认为到时候就这是第二波内战。我跟你讲，非法移民。你想一想，他们一定不愿意被驱逐嘛，所以他会用枪保护自己啊。你去想一想，会有多少治安事件？搞不好川普4年都不一定做得完。你怎么知道不会有暗杀事件？因为你要用强力的手段啊，那人家也要用强力的手段啊。你不要忘记左翼有 Antifa 那个反法西斯联盟啊，那个是非常凶悍的。所以我真的没有那么高估他啦，就说你现在有多少国力，你可以来对抗中国跟俄罗斯，而且你能够给俄罗斯什么？因为我跟你讲俄乌战争这个事情，如果川普要乌克兰迅速投降那北约的正当性就瓦解了。
因为你要知道俄罗斯是破坏了二战的边界，是多严重的事情啊！如果说俄罗斯占下来的那四个邦，还有克里米亚，然后就算了，那你以后也可以再打另外一个国家，就强权就可以得逞了，你知道我意思？那你美国建立了国际秩序的正当性是什么？所以我跟你讲，这个问题是不好处理的。你不要以为，川普说，乌克兰你赶快去谈吧，不然我1月20号上任之后，我一块钱都不给你啊。所以拜登急着要给他钱嘛，不是吗？啊，我跟你讲啊，那乌克兰如果撑不住，然后被迫去谈，那你认为欧洲人会怎么看你？你要去想这种问题，欧洲人就说，哎，美国不给钱，我们也不要给钱了，那乌克兰就倒了嘛。那倒了之后，你怎么知道俄罗斯接下来会做什么？那可能就会觉得，哎，我赢了，那我还可以挑战别的地方。你 you never know， 你知道吧？这个这种事情绝对不是用强权就能说完的啦。你的论述是什么？新世界的逻辑是什么？我认为中国大陆很聪明呐，到现在没有站边。对不对？中国大陆只讲到，三大倡议啊，那，到俄罗斯那个中国大陆到现在还坚持要尊重人家的主权呢、啊？对对是，对不对？对。那很可能啊，你逼乌克兰来谈，那你也没有承认那个疆界了，可是实际上就是悬在那里啊。那久了就是另外一个戈兰高地啊，以色列把人家占了就不还了。实际上就是如此啊。那俄罗斯还没有撤军之前，你能解除制裁吗？你就说，你不要以为川普一个人就可以解除制裁，不是的，你要有正当性的。如果俄罗斯从克里米亚四个邦都不撤军，你怎么可以解除制裁？我认为欧洲也找不到理由了。所以到时候俄罗斯怎么可能联俄制中嘛？俄罗斯也只能够再靠中国啊，因为我认为那个秩序就卡住了啦，没有办法处理了、所以啊，这个就是我说俄乌战争就是中国就是最大的获利者、就天上掉下来的、那我跟你讲，如果不是普京这个人是深谋远虑的啦，他如果没有想到这里啊，他不会允许北韩进来啦。为什么他要接受北韩的部队进入俄罗斯打仗？因为他以后要用北韩，他要进入亚洲啦。那他为什么要进入亚洲？因为他知道欧洲那一块不好搞嘛。怎么弄？比如说现在，好了，我们来看欧洲啦。欧洲现在有两个人哦，急着要当桥梁啊，就是跟普京、川普都比较熟的啦。一个是意大利的 Meloni， 一个是匈牙利的奥班、那你能卷动什么样的欧洲秩序？难度很高哎、你怎么去说服欧洲人说俄乌战争就这样就算了？我真的觉得没有那么容易哎、不然那个德国现在可能要提前大选嘛，三月啊，那三月可能基民党就上来了啊，基民党你敢重盖北溪二号吗？这个就是一个考验嘛，你敢吗？你敢重新说我要用俄罗斯的天然气？我觉得没那么容易哦。所以我其实没有那么看好川普的美国了。我认为大乱的可能性更高一点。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系列，它添加五种 EGF。专门防止肌肤老化，强化皮肤修复，增加肌肤弹性水嫩，轻松抚平皱纹，换回青春自信。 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活肤露、全效精华、精华霜，即刻启动冻龄密码。